下來繼續來看台中市觀光旅遊局以一條步道、一種故事為概念，為大坑的步道設計6種的徽章，做伙來看。台中市觀旅局替大坑步道推出行訪山林的限定徽章，甲大坑自然生態、甲趣味的故事加入到地標的徽章。大鳳蝶為基礎具概念，把它定格在這個徽章裡面，非常具有收集的紀念價值。收集完之後，6條步道就會變成一個花的形狀。只要民眾到指定的步道，找到活動的看板，掃描 QR code 完成登記之後，就有機會抽中限量的徽章。那想要攏總收集，就要完成6條登山任務。步道有分級，觀旅局建議會當照個人的體力來練功，豆豆收集。西側步道是比較親民的休閒級的，然後東側就是1到5號步道，它就比較健腳級的。大家如果要來大坑登山步道，可以先走9號步道，那邊是有非常多的特色的市集。6條步道攏有無同的特產甲特色，逐款限量200個，大家進來大坑拜訪山林，收集徽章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